机车置物箱没锁，小心成为宵小目标。台中大里警方接获多起民众报案，放在机车置物箱的物品被偷走了。员警利用暴风圈理论锁定嫌犯行踪，只花72小时就将窃嫌逮捕到案。画面中，严姓男子经过每一台机车都要伸手翻翻看置物箱有没有上锁，就像在寻宝。就这么刚好被男子翻到一台未上锁的机车置物箱，而男子探了探头，开始翻箱倒柜，地点就发生在台中大里。本分局日前接获民众报案，称大里区新人路附近停放路旁的机车置物箱内金钱遭窃。经调阅相关画面后，发现为一名犯嫌沿路行窃。本所随即透过监视器画面掌握犯嫌行踪，于其住户埋伏，顺利缉捕到案。警方调阅监视器发现，严姓男子趁深夜沿路翻找未上锁的机车置物箱，只要发现有零钱或财物，就顺手牵羊，短短3天就得手上万元。19甲派出所动员全力侦办，并结合暴风圈理论，逐步缩小嫌犯活动范围。所谓的暴风圈理论，事实上就是指我们会透过行为地的周围，以一个同心圆的方式向外扩散。那然后逐一的调阅或过滤监视器，然后看一下可疑的人车这个部分。这名严姓窃嫌早在9月底就开始犯案，至少有5名受害者报案。虽然手法低调，但因为伪装外貌太过明显，警方在72小时内就锁定身份，循线将他逮捕归案。有民众来通报里办公室这边说，有附近疑似有可疑的。窃嫌出没在他们的巷弄，那沿街来随机来掀动他们机车的椅垫，然后还有随机拉车门。本分局在此提醒民众，机车车厢应上锁，并勿将贵重物品放置于机车车厢，避免遭有心人士窃取。严男到案后坦承，因缺钱才出手行窃。警方提醒，离开机车时一定要确认车厢、车门是否上锁，别让宵小有机可乘。台湾新闻专家陈怡琪采访报道。